两年再去头都有点晕了。我想主席各位委员，今天这个特别预算就要开始，特别条例就要开始来审查。今天临时会的召开，也同时的感谢着各党的委员大家通力的合作跟支持。尤其我看到现场留在场的委员都是灾区的委员，我相信这几天大家在灾区看了太多的事情，流了太多的眼泪。我也相信今天大家在审查这个预算，大家都可以把灾民的心带到立法院来，以他们的心来通过这个条例，来督促未来预算的执行。这段时间我想人民的指责，灾民的抱怨，不论中央到地方政府，你们应该都听到，但是听到过去的错误，一味的忏悔，这是没有用的。安置的完成，复建的成功，这才是对所有灾民一个最好最好的致歉，跟对他们的一种补偿。所以今天所有的灾民在地方上嗷嗷待哺的，希望我们大家给他的帮忙，这不是一种施舍，这也不是一种好像艰苦的人咱要用咱的钱去来补偿。真正期待是人拢是同一个土地所成长的人民，咱要怎样给人的同袍大家都可以生活恢复到他的平安和快乐。所以今天这个重建条例送进来，我想金额多少并不重要，行政院所提出来的1000亿的预算有其所本，当然执政党的委员必须充分的支持。但是我也相信这两天我们看到在野党所提出来的主张，我们看到灾区的委员回到灾区看到灾民之后所提出来的种种的见解，我相信在这个部分我们可以来帮行政院再加强，我们可以在很多他想不足的地方透过立法院集体的智慧再来帮他们寻求解决之道。很多媒体在问金额到底多少钱，用其当用，省其当省，该花的就花。我相信这一个条例增个预算在立法院一个合理的讨论之后，绝对寻求的是一个灾民最能够接受的一个做法跟素质。我想我们在灾区，当我看到那一箱一箱的泡面叠着满整个仓库，坦白讲每一箱泡面都是很多善心人士的爱心，但是看到灾民看到泡面樱桃干冰，他期待的是一包白米，他期待的是一瓶花瓜，他期待的是不同的伙食的时候，其实这种心情就在提醒着我们每一个将要审查这个条例跟特别预算的委员，知民所需，苦民所苦，用其当用，这才是我们来审查这个条例跟审查未来所编列的特别预算我们该有所注意的。在台湾不但这个灾民的问题要处理，金融海啸的问题我们依然在努力中，未来大家可以看到这几天疫情的传递也更让我们感到忧心，种种的作为都需要所有的资源来投注来解决这些问题。所以我们不能让灾民有所委屈，相对的我们也要顾虑所有的问题，把经费做一个最妥善的运用。我想这八个县市的灾民其实你们是可以放心的，今天八个县市我们查过资料，这八个县市加起来一整年的总预算总共1900多亿，被管区等于政府所编的预算一旦总共加起来1900几亿，今天行政院的1000亿打底，再加上这几天立法院的讨论再来解决其他的问题，我相信这绝对可以让灾区在灾区所有的灾民你们可以得到一个最好的照顾，你们未来的安置，你们未来的复建绝对会有一个最充足的资源。我想剩下最后临时会两天的时间，其实多一天早一天通过都是灾民的福气，虽然院长觉得礼拜四下午是处理的时间，但是我相信不论朝野的委员，从明天开始大家来进入这个朝野的协商，对于条文的商定，对于内容的一些主张跟坚持，希望大家不分蓝绿，希望大家苦民所苦，希望大家都能够知道那些在灾区的灾民他们心中真正的期待，共同来做最快的一个处理。我相信这一个临时会才会让立法院开得有意义，
我也相信我们所有的作为才能得到灾民的一个肯定跟尊敬的。希望大家这三天加紧努力，让。